就在刚刚，我做了一次全屋的大扫除，把从住到这个房间里来的所有东西做了一遍断舍离。哇，现在心情无比舒畅，所以我要奖励晚上去和小九吃一顿海底捞。哈喽，我现在和小九出来吃什么火锅？Oh, <God. S 1> 点了一些不是很胖的，除了这道酥肉，Nice。 麻辣和菌汤永远的最配，还得配一碗五香牛肉粒，配上菌汤才是最配。你们有没有一个情况，就是当这个花椒壳卡在牙齿、舌头的最里边，然后你怎么弄都弄不出来的时候，嗯、是最难受的。我会一直就是这样，嗯，就那样弄，然后最后是用手抠出来的。 吃饱了吗？他没有吃多少，又还好，好像好像刚来的一盘菜都没有剩，全吃完了。我的天呐，我太能吃了！现在经历了可笑的事情，泰国人跟我出来吃饭，学会了中国的习俗，要抢着给我买单。然后我刚说我来买，然后他说他比我大，但他平常要喊我哥。 不能是他，我我佩服他，他比我成熟，所以所以是我买啊，我买啊，来单子来了，等一下我先不跟你们说，我先买。嗯嗯嗯、对不起朋友们，最后是他买的单。现在吃完饭准备打车回家了，才发现这里有一面非常酷的墙，我要来给自己画一个。好累。啊。啊 <coughs> Into one，哇、哦，好酷啊！嘿、哎、嘿，酷不酷？哦，你们有人闻过这个的味道吗？我特别喜欢这个味道，我感觉就好像……不行，好好闻，特别不好闻，好闻<玩>，很像那种金属，就是金属，对对对，就是金属，哦、特别旧的金属。 我很喜欢。北京现在的天真的太冷，我穿了三件还是觉得很冷。虽然没有穿羽绒服，但是也挺厚的了。太冷了。论一个泰国人在车上放着这首，对我不知道是什么，中国人都听过和都很会唱的一首歌。耶！要要！你刚才你刚才说什么？Come on！哦哦。 我、哦、我听错了。有有，看见马上过年了，北京的大街上这个年味儿越来越重了。这个路灯底下的红呃，路灯下面的红灯笼都已经高高挂起。今天是我回家的第一天，你在这干嘛？给你来一个运镜，咚。 拱，看，拱，哇，这抓镜头很厉害。让我来考一考，小猫在哪里？原来在这儿啊。耶。耶 <Yeah>。嗨。<Yeah> yeah Hi、我们现在来超市挑年货，红不红？红，特别红。你看，越看越红。<laughs> 以后的工作、啊，越来越红 <laughs>，对，保佑保佑保佑。不他在看毛血旺。各位朋友们，因为过年在家吃的有点太放肆，所以现在我们决定来健身房锻炼一下身体，防止自己。 在过年期间变得巨胖无比。如果你们过年的时候吃的很多也不动的话，不妨去找一家附近的健身房，然后锻炼起来吧。发的忧伤。结束。 回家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今天是三十号，距离除夕夜还有一天。今天我会和我妈妈一起去超市买很多的东西，然后呢，今天晚上。 会和大家一起去吃烧烤，年前的最后一餐烧烤，一定要好好的吃，放心放肆的吃。 我们来贴春联。我妈正在准备年月份，今天准备做什么好吃的？有很多好吃的呀。这是鸡汤，这个是红烧肉，那个是牛肉，牛肉，还有啥？我都是我都不记得了。

挺有默契的啊、哦！哎，你在我的视频里，哦、你也在我的视频里，<laughs> 来看看大家包的都是怎么样的。这个是谁啊？这一看就是一个很厉害的人包的。他自己了哦，夸自己了哦、嗯。我觉得这个包的不错，这个一看一定是姓刘的人包的。<laughs> 刚刚的饺子已经成了我们碗中的成品了。欣赏自己的作品吧。哦哦，尝一下。今天是大年初五，我们现在要去一个好玩的地方。 我们现在在做做逻辑世界的一个叫 GPS 导航，<noise> 害怕吗 <laughs> <noise>？现在来看演出。哦，耶。 来到了一个夜晚的中国城。彩虹，哇，彩虹！今天又来健身了，假期的最后几天。今天练的是腿，让我这个本来已经粗的不行的腿，又雪上加霜了。 这一只熊猫也太可爱了吧！给我拍一下，三二一，摆 pose。七<司>，对了。健身完了，然后现在去吃一家甜品，听说很好吃。到了，第一个点了一个这个抹茶味的，然后还有一个花生味的，还不错，我觉得蛮好吃的。而且它这里环境就是黢黑，只有我头顶上有个光。 我来喝一下这个茶，这茶杯非常有意思，是一个像我吃鸡蛋，上面开一个口，大一下，这鸡蛋壳。我喝的是茉莉红茶，听说是北京唯一一家有茉莉红茶的店。Yeah. 嗯，不错。我尝一下这个抹茶的蛋糕，对呀，它这个蛋糕体子有点散。 茶味很重，是那种纯正的抹茶。新的甜品来了，我们来尝一下，长这样，黄色的，看着像南瓜一样。嗯，这个甜品画的不错。哦，这个甜品有点东西。再来尝一下这个，听说是生姜的，是不是？ 确实很有生姜的风味。我刚起床，然后收到了一个快递，然后是我之前的同事在奥运村工作给我寄回来的一个冰墩墩的手办，先来拆箱一下。它外面是一个仿冰的那种。 今天是假期的最后一天，我现在要去再健一次身，跑个步，看我妈今天做的菜，有个泰国的排骨柠檬塔，这叫火山排骨是吧？哇、wow、哦！Happy birthday, 许愿，两个蛋糕两个吧。那我我说一个。你别说，你自己心里默默数。